解锁新视角，今天是用大疆 Nano 拍的一天。Hello， 大家早上好呀！穿好睡衣，准备起床洗漱。今天安排了满满的任务，先来洗漱一下。现在来装几袋子猫粮，带着等下去寺庙喂小猫咪。每年都说要装，每次都忘记了，今年记起来了。备用一下你们的猫粮啊！来给小猫咪喂点饭，饿了吧？纯净是猫咪之泉。你们两个吃着，我准备去化妆了。今天是过年期间久违的太阳天，我给自己安排了满满的计划。今天上午当然和我爹妈去寺庙，每年的必不可少的行动。下午的话，我想去滑雪。今天是我第一次用这个大疆的 Nano 拍视频，我感觉它和我大疆的 Pocket 3那个美颜参数是一样的。今天用的是 4K 60 FPS， 我觉得还是挺高清的。我那天不是拿它去拍日落嘛，拍的还是挺清晰的。今天早上吃一个小玉米吧。干嘛，妹妹？我来倒点水进去。哎呦，印度人，这叫水煎蛋。水煎蛋失败，粘锅了，再也不做水煎蛋了。还是老老实实来啃我的小玉米吧。好香。今日份的 outdoor 准备出门。今天阳光真的好好呀，还带了玉米。今天就由我来驾车喽。今天大家去宝通寺，听说那里面很多小猫咪。阳光好好哦，今天路过黄鹤楼全都是人。停好车了，现在准备去寺庙哦。我们进来之后买了一把香，找了一个专门燃放的点。这个地方真的是烟雾缭绕的，你们看你应该看得出来。拜完之后我们就继续往里走喽，拍了一个这种假装路过的画面。看到这里有一个铁柱子，我本来只是想试一下，没想到真的可以把这个相机直接磁吸到这个铁柱子上面拍了。小哥哥，这里面有好多那种鸽子，但是地上全都是食物。我假装把手伸在这里骗他们吃东西，其实手上什么都没有，但是这鸽子不上当。今天全程就是我妹慈姨在她身上给我拍的，我就通过这个小屏幕来看她拍的画面，轻巧没有什么佩戴感。猫粮，哎，那你也知道我带什么。所有人逗这只小白猫，它都不过来，然后看着我手上拿着这袋猫粮，它直接走过来，我还没开袋儿，它就径直向我走来，感觉是在爬山。这就是踏青的感觉，非常的陡峭这个坡。听说这后面有小猫咪，我们再上来看一下。不过今天也碰到小猫咪，也值得。也是猫咖，哎呀，这是猫舍。哇塞，猫咪呢？在里面吗？没有猫咪，他们出来晒太阳了，估计。逛完寺庙之后，中午就打算来吃一个牛肉粉，牛肉的宽粉。滑水，浅浅垫吧一下，我们等一下要去滑雪。他们家还可以，这个粉好碎呀。牛肉。现在出发去滑雪喽！等待远程验证，3小时票。今天来滑雪场，我们人都懵了，人真的超级的多。不过想想过年期间也很正常。上次我们去甘露山滑雪有挫败感，在那个中高阶道一直在摔跤，所以在那之后好多天都没有来滑雪了。本来今天打算就直接去稍微中级一点那个坡的，但是你们看前面排队的人全都是上这个坡的。后来我们决定直接去最高的那个坡道，决定先去试试看。没想到我以前觉得特别快的一个坡，今天滑起来特别的轻松，甚至觉得非常的平。去那
那种更高的坡度再来原来的坡道，简直就有一种降维打击的感觉，非常的爽。而且我今天还忘记带那个屁垫儿了，不过我担心也是多余的了，非常的开心。刚才拍的是第3视角，这个是我第1视角拍的，你们猜猜我是怎么拍的？这个相机我就是为了滑雪而买的，所以我还特意买了一个这种第1视角的头带，因为很轻松，这3个小时一下就过去了。我们出来的时候外面天都黑掉了，然后我们打算去吃点东西，刚好拍到前面那个栋楼上面写着新春快乐，特别想吃煎饼果子这种手抓饼类的东西，找了好多条那种小吃街，基本上都没有开门，好不容易碰到这条小吃街有3家店开门，看我真是狼吞虎咽的吃，真是非常的香。我真的很喜欢吃这种小吃类的东西，好不容易碰到这3家小摊，然后我们全都买了一遍，一个是煎包煎饺的，一个是炸串的，吃的非常的满足，然后就想吃点甜品，去买了一个 DQ， 他们家冰淇淋非常的扎实，吃起来口感非常的厚重，但我每次只吃甜筒，因为那种瓦的我觉得吃不完。回去之后第1视角给你们抓一下胡子。好啦，今天 vlog 到这儿结束了，咱们明天见，拜拜。